这是谁家嫁闺女啊？哟，上头来了啊！今儿这个是当肥差，哦，老善家娶儿媳妇，雇了个喜轿，从这儿抬到三十里坡，给20块大洋。回头你带几个人去吧，老规矩，我妻，剩下的你们哥几个分了。谢谢掌柜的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善家那个鳖孙儿谁愿意嫁呢？戴老三的闺女。哎，你说这戴老三也是啊，把自个儿的亲闺女嫁给个麻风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能嫁到善家已经是造化了。哥，哥，你闺女会嫁给那麻风？我不信。怎么着，俺这个家不是让他给拜的？善家给了那么多钱，还不该分俺一半啊？别想，这是俺卖闺女的钱。哎，这闺女我养大的，啊，转一圈也轮不着你。哟，现在开始不讲理了是吧？戴大牙。你就会捡现成的，当然放个屁呀、啊！这日子没法过了，戴大牙，戴大牙！哎，没法过你去死啊！啊！哎，那荷叶厂那口的井也没在这盖，别吵了，去死！再吵我就不嫁了，让你们一个子儿都挣不着。别，别，九儿啊，你别搭理他们啊！你今天是嫁人了。从今往后，你是眼不见心不烦了。那最可怜的人，他是我呀。你说这种破日子，他什么时候是个头？娟儿啊，别记恨哥。不管怎么说呀，这也是你的娘家。哥，这阵子我算是明白一件事儿：别指望别人，靠自己。哦，100块大洋钱呐、啊，揣进了俺的怀，哎哎哎哎，嗯嗯，妹子，花轿在外面了，嫂子送你去婆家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。把盖头盖上啊！哎，盖头，你把盖头拿着呀！谁家的闺女，一点规矩都没有啊！哎，哥，我这边出来了，哥，是啊，哎，出来了，哎，盖头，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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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别送了，从今往后我跟你们没关系了。走吧。哥，这闺女真厉害呀！废话，走了。起。走。咱们又碰上了啊！
哎，你说你先前不是跟张家公子好着呢吗？怎么现在又改嫁单家了？闺女，你想得开啊，嫁谁都行。要是嫁谁都行的话，就嫁给俺哥呗。俺哥是真心喜欢你，为了救你啊，都闯进土匪窝了。这个事你可不能忘得一干二净的。子规，哥说过不图报的，人闺女要嫁，那得嫁个有钱有势的。咱呢，穷光蛋一个，不入人的眼。嫁个穷光蛋过日子踏实。闺女，哥哥得说你点不是啊。再咋说，咱俩也算有点交情。你摊上好事了，咱们言语一声呢。哥哥好，带着弟兄们给你辈分礼，道个喜呀。兄弟们，都说咱杠子班颠教是把绝活，是啊，今儿也不能含糊。主家给了钱，咱就得出把子力气，沾沾喜气，是不是？对，颠颠颠。听见了，走老婆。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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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!
这就解气了。有本事接着颠。哥哥服了啊。你以为我想嫁吗？有本事接着颠，姑奶奶不怕。颠呢，大哥，谁怕谁呀？这还用争？闭嘴！赶紧把教官修好。哦。起！啊！脚底下都稳着点啊！走。前面就是高粱地了啊，利索点儿。大哥，我听说关西杠子班迎新的队伍，上个月就在这儿遇到了土匪，杠子夫全死了，新娘子也让人。闭嘴，咱走快点就行。